谢谢，有这个 family， 我们的 culture 这个奖项可以讲是一个肯定啦，因为这个算我接触地产界第一个月我就拿到这个，所以讲是谢谢我的 leader， 我们阿峰有这个机会，还有我的 senior Chris 带我们一路上给我的教导。感谢明凯 Angel， 今晚得闲做我哋，咁我去咗 Bangkok。你飞啦，半夜。你飞啊？而家我飞机坐依家。我做咩機場啊？哦、OK， 咁佢食咗先去機場喎，應該係 OK。第三名恭喜我哋嘅 Alex Chia。誒，這次在三月我也拿到了這 Top Sales， 謝謝公司給的這樣好的平台，然後再加上這個團隊的這支持啦，每個月的辛辛苦苦啦，這個 Top Sales 呢講真的一句，就是真的一個很好的 recognition， 這個月做的是值得的。我希望大家都可以為這個 Top Sales 啊，來大家一起努力，下一次再見到你。I want to thank my leader and my colleague for the support they given me for this award and research one. There will be more to come from me. 今日就阿峰有嚟半年啦，啲父母一回都有機會參與呢個 Top Sales 嘅 dinner。咁好多謝老細啦，係咪？因為係老細諗出嚟呢個 idea 嘅，係要嚟 reward 嗰啲 agent 啦。因為佢知道我哋係好勤力咁樣去做，都好多謝 Jackie organize 呢個 dinner， 同埋好開心能夠同其他colleague 咪 get together 咁樣咯。今日攞到呢一個March 的 Top Group Leader 獎，非常之開心，因為其實就等於是我整個團隊在這三個裡面是 leading 緊第一名的，所以這個對於我和全部的我的 group 的團隊來說是一個肯定和一個 motivation 式的。其實這個 Top Sales 點是去年是我的，是今年開始我們 implement 了下去之後，其實很多 agent 都很興奮，所以希望可以帶更加多的新人和一些 senior 一起去 enjoy 我們這個 Top Sales 點。好多謝 Top Five Sales 整個月的三年的付出，還有我們 Top Group 的 Leader Matthew 的付出，我希望今年每個人都突破自己的收入，令到自己的生活更好一點，這個是我心目中最好的願望。